你到底是喜欢我还是喜欢少将军这个皮囊？当然是。又来。我就知道你不会娶公主，你这么做是为了护我周全。不过即使是假结婚也只能适合我。你就这么想要嫁给我呀？啊，我那是助你一臂之力。那昨天是谁说要像祝英台喜欢梁山伯一样喜欢我？你忘了？好，我承认我喜欢你，喜欢你的胡搅蛮缠，喜欢你的傲娇自负，喜欢你的不按常理出牌，还喜欢你总是护着我。对了，我还没问你呢，你到底是喜欢我还是喜欢少将军这个皮囊？当然是。又来。哎呀，女人，我才不会告诉你呢。洞房花烛夜把我变成猫，你快点把我变回来，本王子还要去抓天狗呢，你快点儿。立 TV 立式线上影视。